哎，又是另一个夜，雨飘的夜，在一条喧闹后的街，我望着月亮，忘了是雨还是泪水，突然划过脸上，心喃喃自语，我却又听不见。白天我总笑容满面，为什么眉眼我总辗转难眠？自律和压抑到底如何分辨？说要做自己，却不敢对自己承言。原来孤独是灯光下所有人都对我佩服，但月光下却一直害怕自己退步。你别停下，有个声音催促，当成无尽的赛跑，为何追逐？ If nobody stayed with me， 这是一个谁的戏？我看着一路多少人都扑空，那最后把自己也没什么不同，也悲伤的悲伤的初衷。皎洁的月光请接近我。抖音。